今天看了一个阿姨直播的视频，小看就刷下去球啊，你不小看小野猫嘛。在 QQ 音乐中为你找到岑雨乔，小野猫。啊哈 ，Hey boy， 看我的 baby。我的钛合金导演已经很久没有承受过如此强烈的亮光了，我以前缺的大德从这个视频开始就全部扯平了。我这个号曾经刷到过无数个小野猫，但是这一次也许就是对我的惩罚吧。来看看网友们怎么说。好狂野，短短的三个字把小野猫的气质描写得淋漓尽致。你以为就阿姨狂野吗？直播间的大哥更狂野，就像接下来这位网友说的一样，那个不长眼的榜一大哥刷的液气球，气的大哥嘴都瓢了。要不是大哥的热气球，你何德何能有机会能看到如此妖娆的小野猫？大哥没算你股份，你就偷着乐趣吧。不过说到狂野，我就不得不提到下面这位阿姨了。阿姨的举手投足一颦一笑无不透露着狂野，即使没有舞伴，在只有一根电线杆的前提下，依然不耽误阿姨是这个广场最亮的阿姨。就看到评论区第一位大哥说，广场的灯杆无一幸免。此刻一个忍不住想化身灯杆的大爷再给视频疯狂点赞。我觉得不仅是灯杆，广场的每一棵树都曾经是阿姨的舞伴，这才帮助阿姨练就了如此狂野的舞步。紧接着第二位大哥回复说，这短短的几秒要我一生来治愈啊。你以为就你一个人是这种感觉吗？请同样感觉的朋友们在评论区回复，俺也一样。